面的在每个经济里面都通过他们的见证知道这是主耶稣所他们的救助天父上帝诸弟兄和张姐妹早安，很高兴今天早上可以在一起写上帝的话。昨晚我们已经写关于圣灵，但是 video 的声音不大好，因为这样的缘故，今天早上我在教一起这个功课，让我们每个人能够更加明白关于圣经的教导，就是关于圣灵。我们还没有开始的时候，我们要先祷告。我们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感谢你给我们新的日期，现在是第五夜第十九日，我们能够来到你的面前，在这个主耶稣基督的年2022年，我们今天早上很高兴你给我们新的生命，我们能够在一起跟你学习你的话语，让我们能够做主耶稣基督好的门徒。天父上帝，我们需要你的圣灵的帮忙，我们也知道我们是罪人，我们求你怜悯我们的罪，用耶稣的宝血洗净我们的罪，让我们今天早上，让我们每天在这个白天晚上能够思想你的真理，让我们有力量鞭跑我们见证的道路，来荣耀，带领更多人来认识相信耶稣，做他们自己的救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感谢，是奉主耶稣名，阿们。我们再看这个圣经啊，关于圣灵啊，圣灵啊是三位一体的神里面啊，我们知道圣父、圣子、圣灵啊是三位一体的神。我们要看在哥林多后书13章，在那个中文是13节，在英文是14节，这里怎么样讲啊？愿主耶稣的恩惠啊，这个是圣子哈、啊；神的慈爱，这个是圣父哦；圣灵的感动啊，常与你们同在，阿们啊！这个在圣经啊，很多提出啊，我们敬拜的神是三位一体的神哦。